长荣航空在昨天深夜11:30，因为操作不慎，在滑行道转弯要进入停机坪的时候，让一架 A321 飞机的右侧翼尖不小心就这样插进了停机坪上另外一架波音777客机的 机鼻后方，而目前已经暂停了肇事员工的勤务。长荣航空也回应了详细的事故原因以及后续影响，有待调查。 你没看错，一架飞机左侧前段机鼻后方被削进去了一大块，而左方这一大片物体则是另一架飞机的机翼。长荣航勤拖机作业发生地安事件。4月16号深夜11:30，桃园机场长荣维修棚一名长勤拖车驾驶员正在进行 A321 空机拖机作业，在滑行道转弯进入停机坪时，飞机右侧翼尖不慎与一架停放在停机坪的波音777客机发生碰撞，幸好整起意外无人受伤。 长荣航空发出声明表示，长荣航勤已主动通报主管机关异常事件，暂停肇事员工职务。详细事发原因仍待相关单位进一步调查。我敢断定99%，就是人为疏失。我是怕那个飞机可能会报销，能力不足的情况底下，他们的劳动强度其实工作量都有提高，我们认为应该要 将加调查。那整个把它干嘛把皮扒掉？若是以一般飞机配置图来看，波音777受损区域位在起落架至机鼻中间，里头可能包含感测通讯设备，几乎全都与飞行安全有关。若要重新修复，飞机前段整片白色蒙皮势必得重做。如果检查后有损伤到电子舱等等，必须全套换新。依过往经验，维修时间可能超过一个月。就要看它就是最后它里面是 碰撞的情形是多严重？若说我们的线路有受伤，可能会要去做更换。过去经验，传统波音777机鼻维修费用高达2亿元，这回损伤的波音777采用新复合材料碳纤维，价格恐怕更高。民航局表示，受损飞机由长荣航空请原厂协助提出修复方案，经民航局同意修复后才能放飞。究竟为何发生这样的碰撞意外，还有待相关单位调查。记者杨佳瑜、林宇、林柱强台北导演员采访报道。